안녕하세요. 알았어. 와카리마시다. 喜欢家电姐妹的朋友们，记得订阅、追踪，记得开启小铃铛哦，不要离开。还有 IG 跟 FB 记得追踪我们哦，谢谢。嗨，大家好，我是家电姐姐。记得上次我们去参加日立新品发表会，看了很多新产品，可是呢，因为时间没有办法在那一集讲了那么多，所以今天我特别来帮大家介绍由五月天代言的日立冰箱的这一集。喜欢五月天的朋友，你们家的冰箱换了五月天代言的冰箱了吗？如果没有，赶快存钱吧。如果你看到五月天代言的冰箱，每天都很开心，起床的时候就觉得有5个帅哥在盯着你看哦。在介绍新产品之前呢，我想要先特别来介绍一下日立冰箱的重点特色。第一代的时候呢，就有一个这样子的自动感测的技术。那现在呢，又新增了手动功能，叫做特先级冷藏。按了一个按钮之后呢，它就会直接启动60分钟，把那个区块直接降到2度。像妈妈常常都会帮小孩准备隔天的便当，做好之后是不是热的？它就放在室温里面去放冷。可是室温很容易滋生细菌。那现在日立出了第2代的热食敏放凉。它就是你可以在食物还在50度的时候，直接把它送到冷藏室去，让你的便当可以直接降温保存。冷藏室最具代表的保鲜技术就是真空冰温室，它可以利用小型的真空棒，把把冰温室里面的空气降到0.8的大气压力，是真的非常厉害。而且啊，你把东西放在那边冰的时候，你不需要用保鲜膜，就是可以一样的保鲜。它可以让温度设定在正负1度，因为在负2度的时候，食物就会开始产生冰晶层。假设我们今天是要冰水果啊、cheese 之类，我们可能就是要正1度，它就在那边非常保鲜。那如果你今天是要冰新鲜的鱼肉，建议放在负1度。喜欢吃沙西米的人呢，把负1度的东西拿出来直接切，它会非常的好切，而且吃起来会非常的爽口。可以分解乙烯，去除异味，因为它有白金奈米的生成，就可以让食物可以保鲜的期间又更久。像食物啊、肉类啊、水果啊放在里面就比较不容易腐坏。这项功能都有放在真空冰温室跟蔬果室。那什么是乙烯啊？안녕하세요. 알았어. 와카리마시다. 极限冷冻啊，这次他们也特别把铝盘啊做得非常的大，是一般其他业界的2.3倍大，食物就不容易堆叠，可以直接把它平放在上面。那它也会自动侦测这个食物的温度，让它急速的冷冻起来。大铝盘的好处是，如果你今天在家里制作水饺的话，你要把水饺急速冷冻起来，上面可以摆放到100颗，非常的方便。6门676公升，4种颜色，玻璃的 LED 触控面板，新增了急速冷藏功能，可以将食物跟饮料一个按键按下去之后呢，它可以帮你的食物很快的降温到2度，非常快，而且非常方便。真空睡眠冰温室、蔬果室、极限冷冻。白金奈米 RU 低温白金奈米光束膜，没有光。RU 低温白金奈米触媒。独立制冰室，它可以在每次给水完毕之后呢，就把水抽回，让那个管线保持干燥，减少细菌的滋生，让里面更干净。它还有净水滤片，让我们的水做一个过滤。有预算，喜欢6门冰箱，又喜欢玻璃的表面，买这台就对了啦。如果你不需要这么大的容量，可是你又很喜欢玻璃材质的朋友们，可以考虑今年的6门607公升以及5门的527公升的冰箱。最大的特色就是它在冷藏室有做了双冷却、双风扇的设计。这个设计呢是可以让你的冰箱维持在高的湿度以及有效率的控温。它还有热食敏放凉2.0的新功能，还有真空冰温室、极限冷冻，还有 RU 低温白金奈米触媒。
如果你不喜欢玻璃，你喜欢钢板的冰箱，喜欢贴很多磁铁在冰箱上面的人呢，你就可以参考这款615公升钢板系列的冰箱，它也是6门的。这是钢板冰箱系列啊，第一次有极限冷藏的功能，当然还有真空睡眠冰温室、RU 低温白金奈米触媒，还有极冷冻室，它里面有一个铝盘，然后快速的帮你的食物做冷冻，还有独立的制冰室。另外，现在很多人的家里啊，摆放冰箱的位置不是很大，那日立也推出了窄板60公分美型的冰箱，它目前是出5门的钢板系列。这个5门冰箱呢，它是407公升，它还有分左开跟右开，去符合你在厨房摆放位置的不同。那另外，它比较有特色的就是它一样有真空睡眠冰温室、极冷冻的功能、独立的制冰室。预算有限的朋友们可以参考这一台哦。如果你不需要那么大容量的冰箱，不需要那么多门的冰箱，喜欢单纯一点的话，日立也推出了3门2款新的冰箱，它有394公升以及331公升。那这2款冰箱呢，它把日制冰箱有的自动独立制冰室带到这3门的冰箱里面，很难得少见，在3门冰箱可以看到有独立制冰室的功能。当然也带入了急速冷藏90分钟、急速冷冻以及独立保鲜室，可以让食材独立的住在房子里面，不容易直接被吹出来的风吹到，食物就可以保鲜的非常的好哦。拒绝当干干妹妹哦。你们一定不知道2门的冰箱居然也有出玻璃面板的吧？日立今年有特别推出了一款313公升2门的冰箱，它是上冷藏下冷冻，下冷冻呢有到达109公升的大冷冻室。喜欢对开冰箱的人呢，有时候会有一个盲点，就是他家的楼梯或是电梯或是空间可能没有办法一次把一个庞大的对开冰箱移进去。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考虑买2台，一个左开一个右开，然后把它拼凑在一起，它加起来就是会有626公升的容量，可以享受那种4门对开的感觉。这款冰箱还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是，它在冷藏室的上层做一个红酒架，你可以冰红酒。可是如果你不想冰的话，你可以把它拆掉，变成一个冷藏室。温度可调的保鲜室、蔬果保鲜室、急速冷冻、移动式制冰盒，可以吗，摄影师？日立这次也特别推出了2门小容量的冰箱，超便宜、超划算，居然一只 iPhone 可以买2台这种冰箱，230公升，它是非常适合给租屋处的人或是小资族，他们住在小小的套房可以使用它。它有温度可调的保鲜室以及可移动式的制冰盒哦。以上是今天的日立新款冰箱的介绍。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呢，请记得订阅、追踪以及开启小铃铛。希望我们再拍其他影片，请在下方留言哦。别忘了我们还有 FB 跟 IG，请记得追踪我们哦。拜拜。